亲爱的弟兄姐妹，大家平安。平安。很高兴今天在这边跟大家一起分享。在分享的时候，我想要请大家去想一个问题。我相信我们已经快十二月了，快十二月了，今年已经十一月了，今年已经快要过完了。在今年，在你的信仰上，你有什么样的成长？你在今年，你有为你的信仰定下什么样的目标？你有没有达到那个目标？在你的人生，你一定有一个目标，你有没有走在那个目标里面？还是你早就已经在五六月的时候就放弃了？你有没有放弃了？我们知道，当我们的人生没有目标的时候，我们会过得非常的辛苦。我们会觉得怎么会这样？有一个年轻人说，他想要过一个有目标的生活，可是他没有办法去完成。为什么？因为他没有那个励志。他一下就遇到困难，我要放弃了。我们知道，当一个没有目标的人，他会活得非常的辛苦，他只能每天漫无目的的又起床了又睡觉了，起床睡觉，起床睡觉，他每天就在重复这样的生活。圣经里面有几个人，他们曾经提到，如果你的人生没有目标的时候，你会怎么样？以赛亚他曾经分享过，他说：“我劳碌是徒然，我尽力是虚无虚空。”还有一个人，约伯，他曾经说：“我的日子比说更宽，都消耗在无指望之中。”这些都是没有目标，他们不知道到底要怎么办。再来，摩西他说：“我们一生的年日是70岁，若强壮可以到80岁，但其中所盈夸的，不过是劳苦愁烦，转眼成空，我们便如飞而去。”看起来好像都没什么目标。当你没有目标的时候，你所带出来的是负面的，你所带出来的讯息也是负面的。人家如果问你有没有盼望，你会想很久，我有没有盼望？亲爱的弟兄姐妹，你要走在神给定给你的那个目标里面，你要走在神的道路上。有一个人，他在网络上发起了一篇文章，我相信我们很多人都有听过，叫做《采访上帝》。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那一篇文章，在那一篇文章里面，他所写的就是一个人去采访上帝，其中他们有一些对话，但在对话里面，我看到让我最记忆最深刻的就是，那个人问上帝说：“上帝啊，人类让你最讶异的是什么？人类让你最讶异的是什么？”上帝怎么回答？上帝说：“我最讶异的是，有些人活得好像他永远都不会死。有些人活着好像他永远都不会死，但是有些人呢，他好像活着，可是他的生命是死的。什么叫做活着好像都永远不会死？他每天都挥霍他的财产，他每天都没有目标，他每天都做一些没有意义的事情，他永远都不知道哪一天死亡就忽然临到他。在他的生命里面，他每天没有目标，他每天活着没有意义。第二种人活得好像已经死了一样，他也没有目标，他也没有目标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神的心意是什么？神的心意是什么？在今天我们的经文里面告诉我们，神的心意是什么？他要给我们的是什么？是最棒的。你一定要记得，神把我们拯救出来。在耶稣传道的时候，他在会堂念的一段经节是在以赛亚书62:1-2，他这样念，他说：“主的灵在我身上，因为他用膏膏我，叫我传福音给贫穷的人，差遣我报告被掳的得释放，瞎眼的得看见，叫那受压制的得自由。”这段经节我们在以前有分享过，但是在这段经节里面要告诉我们的是什么？神的心是要给我们那最棒的，最棒的。我们时常会被控告说你就是不好，但是神说我要给你们是最棒的。今天我们所读的经文，他说叫我们既从仇敌手中被救出来。今天我们是一个被拯救的，是他要救赎我们，我们是一个他看为宝贵的，他救赎我们，从那个仇敌的手中把我们拉出来。今天你会陷在困惑里面，今天你会陷在一个不知所措里面，你会陷在一个没有目标的里面，你要怎么办？
祷告神，求神把我们再次的拉出来。你跟神的关系是什么？你们知道吗？是一个有血缘关系的。在旧约里面，在希伯来文的救赎者，他的原文是有血统、有血缘关系的。所以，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们有一个救赎者，跟我们有血缘关系的人，要把我们从那个痛苦里面救出来，让我们把我们从那个痛苦里面救出来。我们知道撒旦是每天都在控告我们，他每天都在控告我们，用言语控告我们，用别人的言语伤害我们。然后呢，他会告诉我们，你们去跟别人比较啊，你看你，这些都会让我们的生命开始往下走。但是你一定要记得，有一个比撒旦更高的救赎者要把我们从里面拯救出来。神的话语要提醒我们，我们是他所宝贝的，我们是他所宝贝的。所以我们要知道，我们是一个被救赎的人。那你要回应神，在七十五节他说，就可以终身在他面前坦然无惧地用圣洁公义侍奉他。所以神给我们定一个目标是什么？终身在他面前坦然无惧地用圣洁公义侍奉他。终身在他面前用坦然无惧圣洁公义侍奉他。今天我们有一个目标，是我们终身都要走在神的道路上。这边有一个很特别的名词，他说坦然无惧，坦然无惧，我们终身都要在神的面前坦然无惧的侍奉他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神的心是什么？要给我们最棒的，但是他要什么？我们的爱，侍奉他。你有没有想过，在你的生命，在你的信仰当中，你所表现的带给人的是什么样的感觉？有一个富翁，他很有钱，所以他跟他的律师说，如果我死掉了，你一定要记得从我们家门口开始插玫瑰花，插到我的坟墓。这个富翁真的过世了，他过世那一天，他的律师用了$400,000帮他插了所有的玫瑰花，从他的家一直插插插插插到他的墓园，真的很壮观。但是来参加他的丧礼的只有两个人，一个就是主里的牧师，一个就是他的律师。那你觉得他用的这么漂亮，可以影响其他人吗？在他的生命当中，他有影响其他人吗？另外一个人在楼下，我们有时候楼下都会看到那个基督教的论坛报，曾经有登过一个妈妈，她叫做丁妈妈。为什么会特别提到他？他不是很有名的讲师，他也不是一个牧师，他也不是一个很伟大的什么样的人物。可是为什么提到他？他住在日本，到他们家用过餐的人有20,000+。每一次只要有外国的留学生到日本，他就会接待他，然后会传福音给他，会跟他们一起分享生活上面的经验。这个丁妈妈，她所做的是影响很多的人，他所带给人的是喜乐跟盼望，他帮助很多需要的人。所以这两个人同样的都是有钱人，可是在他们的生命里面，他们所表现出来的是不一样，在他们生命里面所表现出来是不一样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们都是受神所拣选的。在耶利米书这样说，我未将你在造在腹中，我已晓得你，你未出母胎，我已分别你为圣，我已派你做列国的先知。这段经文是神的话语，他说你未出母胎，我已分别你为圣。你未出代表的是神在母胎的时候，当我们在怀孕的时候，神都已经跟我们同在了。当你在妈妈的肚子里面的时候，神已经在里面陪伴你了，他已经跟你同行了。所以你要记得，你的生命是受神所拣选的。今天你住在这个地球，你在这间教会，你在你的家庭，你在你的工作上面，神给你一个特别不一样的职分。神给你一个特别不一样的职分，是你要服侍神又服侍人，你要服侍神又服侍人。现在我们知道，我们的圣经我们通常都读和合本，可是现在有一本叫做恢复本。恢复本就是把希腊的原文它更重新的整理了一遍，它把希伯来文跟希腊文更注重
重的他的原文，他把它重新翻译了一遍，我们一起来看。他说在75节就可以一生一世在他面前坦然无惧的用圣和义侍奉他。这个圣和义是什么？就是侍奉神，这个义就是侍奉人。所以神给我们一件事情提醒我们，我们一生一世都要在他面前坦然无惧的侍奉神跟侍奉人。这是神给我们的一个目标，这是神给我们的一个目标。所以我们要回应神的爱，我们要回应神的爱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们要看这几个字，坦然无惧。我们要公开的，我们要有信心的。什么时候我们会坦然无惧？今天我们会坦然无惧，代表我们是内心跟我们表现出来的都是一模一样的。我们不是假冒伪善的人。为什么耶稣要时常责备法利赛人？因为他们虽然说啊，我信耶稣，我信耶稣，但是他们所做的跟所行的是不一样的。今天经文说坦然无惧，什么人可以坦然无惧？代表他里面跟外面所表现出来的都是一模一样的。你的内在跟你的外在一样吗？今天当你帮助人的时候，你是真的想要帮助他吗？今天当你鼓励人的时候，你是真的想要鼓励他吗？神说你要坦然无惧，坦然无惧。有一出卡通我们都很熟，叫做以前叫做小叮当，现在叫做哆啦 A 梦。我们知道里面有几个主角，一个就是哆啦 A 梦小叮当，那另外一个是静香，一个是大雄，再来一个是胖虎，一个是小虎。我们知道大雄暗恋谁？大雄喜欢静香。那胖虎呢，时常会欺负大雄。有一天，这个大雄呢，他看到他的妈妈跟他的爸爸在对话。当爸爸在抽烟的时候，他只喊了一句妈妈，他的妈妈就拿了烟灰缸来。在看报纸的时候，他的爸爸又跟他说，妈妈，你那个东西买了吗？妈妈就说，嗯，我买了。大雄心里就想说，哎，为什么爸爸跟妈妈好像有心电感应一样，都不用说什么，他就知道说我要做什么事情。所以回去，大雄一遇到小叮当哆啦 A 梦的时候，那时候他就故意把窗户打开。哆啦 A 梦回来的时候，大雄就跟他，如果我今天跟你，你会知道我要干嘛吗？小叮当当然也不知道他要干嘛，所以他就很生气，跟大雄说：“你到底要我干嘛？”大雄就说：“把窗户关起来。”他就跟大雄就跟小叮当说：“为什么爸爸跟妈妈他们好像有心电感应一样，都知道对方在想什么？所以你也给我这样的器具。”这个小叮当就想了好久，他就从他的口袋拿出一个东西，叫做心电感应果。这个心电感应果是做什么？只要我站在你面前，你就知道我在想什么。所以大雄就吃了。他第一个遇到的人就是静香，他会说什么？我好喜欢你哦。他都还没说，静香就知道了。再来，他又走。他看到胖虎的时候，他会有什么样的想法？可恶的胖虎，每天都打我，完蛋了。他还没说胖虎就知道了，所以他又被揍了一顿。我们知道这个心念感应果很神奇，但是它代表了我们内在的东西。如果今天每一个人早上起床要吃一颗心念感应果，你会不会吃？你会不会吃？你今天要去上班，要出门之前，你就要一定要吃那一颗心念感应果。无论你走到哪一个人面前，你都不用讲，他就知道你在想什么。你会不会吃？亲爱的弟兄姐妹，坦然无惧的生命是代表你内在跟外在都是一模一样的。再来，什么人可以坦然无惧？就是你在人前跟人后也是一样。你在人前跟人后也是一样。这个女生很漂亮，可是在这个镜子里面她是被捆绑。这女生很漂亮，可是她在镜子里面是捆绑。我们知道我们在人前跟人后，我们是一样的吗？我们是一样的吗？神说我们应当坦然无惧。在英国有一个人，他做了一个恶作剧，他发了一封信
给十个政商名流有钱人。他发了一封信给这十个人，他的信里面写了什么？他的信里面写了东窗事发，速速离去。你们猜收到这封信的十个人，这十个政商名流有几个人立刻离开英国？十个。有十个，哇，那可见我们真的要有八个人。所以我们知道人前跟人后有多少差别。东窗事发，速速离去，都还没有告诉他们发生什么事情，十个里面有八个人就立刻离开英国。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，坦然无惧的身体是什么？是你的内在跟你的外在是一致的，是你在人前面跟在人后面是一模一样的。我们的生命是要在主面前，而不是在人面前。我们的生命，当我们把生命摊在主面前的时候，跟在人面前的时候是不一样的。有一个教会的长老，他会打他的老婆，他很会跟他老婆吵架。有一天牧师就到他们家去探访他的时候，牧师走到门口就开始听到里面在大小声，又在丢东西。牧师一直在想，我到底要不要按电铃？后来牧师真的按了电铃，当下所有的声音都不见，就两个人来开门。哇，开门的时候两个人都笑笑的，好像刚刚什么事情都没发生。牧师就问说，我刚刚好像听到了一些声音。当然长老很坦诚的说，我们刚刚是真的在吵架，我们刚刚是真的在吵架。可是长老用了一句话，他说，因为立志为善由不得我，由得我只是行出来由不得我。立志为善，我可以立志为善，可是行出来由不得我。他用了保罗罗马书的这一段经文回应了牧师的话。但是如果他有继续看，他就知道感谢神，靠着我们主耶稣基督就能脱离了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今天当你由不得我的时候，你觉得我真的没办法的时候，你要做一件事情，靠着我们的主耶稣基督就能脱离了。牧师当下就鼓励他，长老，你是可以控制脾气。当我按下电铃的那一刻，你的脾气马上就收起来了，你的脾气马上就收起来了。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们要把我们的眼睛仰望在神的面前。如果我们看人的时候，我们很有可能在人的面前是一套，私底下又是一套。但是当我们定睛在神的时候，你知道神所喜悦的是什么，你知道神要给你做的是什么，你不会人前一套人后又一套。所以记得坦然无惧的生命是什么？是你敢公开的，你有自信的，不是神侍奉人，不是神侍奉人。再来最后他说什么？经文的最后他说，我们要侍奉神，我们要侍奉神。侍奉神是一个什么样的生命？坦然无惧的生命要怎么活出来？这个生命真的不简单，好像从把你以前旧的我全部都放弃，全部仰望在神的时候，老实说要做出来真的不简单。但是我相信我们小时候都有写过一个作文题目，叫做我的志愿。为什么老师要从小就开始让你写我的志愿？他为的是要你从小就开始立志往这个目标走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要做到这样真的不容易，但是你一定要知道，我们在这个路程上，在我们信仰的路程上，你是可以的。只要你立志，你是可以的。有一个在做鞋匠的学徒，我知道手工鞋都是要从头到尾都是手工定做的鞋子，很麻烦。他从每在处理剪皮、处理皮的时候，他就是从头到尾都是手工。有一个学徒呢，他跟他的师傅在学这个做鞋子。那他在学的期间，他们有一个过程是，他们一定要把那个皮泡在水里面，再把它拿出来，用铁锤一直锤锤锤锤锤，锤到那个皮水分都完全排出那块皮。那这个过程非常费功夫，所以他有一天就去参观了另外一个学徒他在做的时候，他走过去，他看到一个师傅在做，他就发现他把那个皮从水中拿出来，他只有晒干没有吹，
他就问那个师傅说，哎，我们这样用经过锤跟没锤的效果是一样的吗？这个师傅跟他说，当然不一样了，有锤过的几乎都不会坏，但是如果你没有锤过的话，你的顾客很快就回来找你，你的顾客很快就回来找你。这个学徒一听到就想说，哇，原来没有锤也可以制作这双鞋子，所以他就很开心的，很期待的回去跟他的老板说，哎，我们也不要锤啊，这样我们才可以做很多很多鞋子，而且我们可以赚很多钱。当他跟他的师傅这样说完之后，他的师傅告诉他一件事情，他说无论做什么都要从心里做，像是做给主的，像是给主做的，不是给人做的。这个师傅告诉他，无论做什么都是要从心里做的，是做给主的，不是做给人。他说如果有一天当他回到上帝的面前的时候，上帝一定会夸奖他是一个敬忠的奴仆，是一个敬忠的奴仆。所以今天我们要做一件事情真的不简单，但是你要打从心里的做给主的，做给主的。我们最近时常提到一个人物，就是带领以色列人出埃及的约书亚。他曾经立定一个心志，他说至于我和我家，我们必定侍奉耶和华。他说了这一个很励志的话，至于我和我的家必定侍奉耶和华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这是一个励志的行动，这是一个励志的行动。当我们有励志的心，我们才会有务实的行动，我们才会有务实的行动。不然每次我们遇到困难，我们遇到言语的挑战，我们遇到一个让我们跌倒的事情，你的侍奉的路途上就从这边中断。你一定要记得，你的心要立志，我要侍奉耶和华，你才会有务实的行动，你才会有一个务实的行动。神曾应许亚伯拉罕说，我要给你的子孙像天上的星星跟海边的沙一样多。可是我们知道神要他做一件事情，就是把他的独生子献在燔祭。如果是你，你会做什么事情？如果我没有这个孩子，我的子孙怎么可能跟天上的星星跟地上的沙一样多？但是亚伯拉罕，因为他知道，他打从心里，他决定他要侍奉这个神的时候，他听取神的话语，他带领他的孩子，真的让他把柴杯子要去献燔祭。在路上的时候，他的孩子还问他说，爸爸，神的燔祭在哪里？神的羔羊在哪里？他的爸爸回答什么？神必预备。你猜他的爸爸在回答这句话的时候，那个内心有多痛，内心有多怀疑，内心有多坚定。他的孩子问爸爸说，神的羔羊在哪里？爸爸知道上帝给他的应许是要如同天上的星跟海边的沙，所以爸爸很有信心的说，神必预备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当你有很确信神的旨意在你生命中，当你很确信你要侍奉神的时候，不管缺什么，不管遇到什么困难，你会跟亚伯拉罕一样，神必预备，神必预备。所以我们从许多圣经里面的人物里面知道，他们的生命当中，他们委身在神面前，他们侍奉神的时候，他们有一个专一的心志，他们有一个专一的心志。最后跟大家分享一个故事，跟大家分享一个故事。记得今天的经文，坦然无惧的侍奉神，又侍奉人，你会得着喜乐的祝福，你会得到喜乐的祝福。有一个会计师，他很厉害，我们知道当会计师他一定是精明人干，他一定很会算，所以呢他每天所花的钱，每一个钱跟他的薪水跟他的人际关系，他全部都算过。他知道我要怎么跟这个人才会赚到最多钱，他知道我要怎么存钱，我的钱不会浪费，他知道他要怎么跟银行交涉，他知道他要怎么煮菜，他煮的菜是最划算的，甚至他用了很多关系去把他的同业踩在底下。所以有一天他变得很有名，可是我们知道他的生活快乐吗？
他每天都在算这些东西。如果你从每天开始起来，你就要算我今天要怎么跟那个人相处，我今天要怎么跟我的爸爸妈妈讲话，我今天要做了什么事情。如果你每一件事情都要这么算的话，那你的生活会快乐吗？同样的，这个会计师越来越不快乐，他越来越不快乐，他得到了忧郁症。有一天，他的朋友就带他去看一个医师，那个医师跟他谈完之后，只写了一张纸条给他，告诉他每天去帮助一个人，每天去帮助一个人，三个月后再来归诊。你猜那个会计师怎么样？走进来，笑笑的。医生问他说：“过得怎么样？”他说：“真是太棒了。”他每天都去帮助一个人，他每天都去帮助一个人。当他帮助那一个人的时候，他是不求回报。当他帮助那个人的时候，他是不求回报。他说：“我看到他喜乐的笑容，我就知道神的爱在这个世上。我就知道神的爱在这个世上。”亲爱的弟兄姐妹，你在妈妈的肚子里面的时候，上帝已经跟你同在，他拯救你从那个罪恶当中，从那个被人家言语的捆绑当中，从那个话语的限制里面出来。所以你要记得，背起十字架。一生一世侍奉神，一生一世侍奉神。当你这样侍奉的时候，你会得着喜乐，你会得着喜乐。我们一起来唱今天的回应诗《十字架的爱》。在我们的周报里面，我们有回应诗，在十三页也有，在十二页也有。我们一起来唱。十字架的爱，何等的奇妙！愿我们每个人都能背起十字架。我心甘的十字架的爱。
最好的，要给我们得着医治，要给我们得着无尽的恩典。在今天的歌词里面告诉我们，这个谦卑的君王，这个荣耀的君王要给我们的是得着那个医治，给我们无尽的恩典。随后他说，十架的爱何等的奇妙，超乎我所求我所想。是要什么洗净我们的罪，让我们脱离那个污秽。今天的经文告诉我们，他把我们从里面拯救出来。这个祝福是何等的大，十架上的爱是何等的大，让我们穿上公义洁白的衣裳。有时候我们知道我们是个罪人，甚至我们觉得我们不配来到神的面前，可是今天的歌词告诉我们，要洗净我们的罪，给我们穿上一件新衣服，是一个洁白的衣服，是一个漂亮干净的衣服。之后他又说什么？我的生命从此不再一样。他要给我们的是重回天父的怀抱，让我们坦然无惧地来到他的面前侍奉他，不是人。我们一起再来唱的是这首歌《十架的爱》。